好可爱。讲什么十年歹势，你哪讲会出来？讲什么3年歹势？讲什么3年歹势？讲什么永远要做伙？你我离开，才要第3个月。 讲什么永远要做伙？谢谢。你我离开，才要第3个月，你就来担心找别个。明知我心内，你只有你一个。 有没有？啊？我12岁。你12岁很久了，你可能要乘以3了。乘以3还不止了，我客气了，我客气了。这个我们刚刚拿糖的这个姐姐呢，她是专门跟小朋友玩的。我说国语听得懂吗 ？Hello， Hi， Good morning。方向感很漂亮，如果再拿开更漂亮。 啊，开始我来放弃了，让他收回上来哈。起来是好可爱。讲什么3年歹势，讲什么永远要做伙。谢谢你的拍手。你我离开，才要第3个月。 你就来担心找别个，明知我心内只有你一个，如果偏偏我来反悔，恨我自己对你太凄美，如今才来，你怨叹后悔。 爱的人生。